跟你说个好事，想一天就搞定200平的地面吗？液态磨石来了，彻底告别贴瓷砖的麻烦，它是真方便，出厂颜色都调好了，开桶倒出来刮到地上就行，施工真就这么简单。做完是那种无缝的大理石，效果漂亮又高级，关键好打理，特别耐磨。办公室啊、医院、商场这些大地方的地面都适合。水泥地就瓷砖不用撬，直接在上面做就行，手感是那种好看的磨砂质感。液态磨石这个好东西，施工简单，效果好，你试试看就知道，省时省力。